所以姑姑申请的话，她是可以延期，但是因为您跟她，您可以申请奶奶来，但是因为您跟她已经是二亲等，还二亲等就没有办法延期。哦，所以可以延期的只有就是60岁以上的一等亲。对，居留证父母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o。最近好多人的爸爸妈妈都来台湾了，那我的爸妈不能来台湾怎么办？我有奶奶呀，我的奶奶要来了。我在之前的影片里面有跟大家说我的奶奶会来台湾，那今天我现在已经到移民署门口啦，我现在就要进去给奶奶办她的探亲证啦。可是在办探亲证之前，我可能需要先找一间那个照相馆，把奶奶的照片洗一下，洗出来，因为我只有奶奶照片的电子档。那顺便今天我也可以问一问奶奶是不是可以直接就在台湾一年，因为奶奶算是我的二等亲嘛。那奶奶看我，然后加上她有80几岁了，等于说她是有半年的扣打，6个月嘛。那她6个月探完我之后，她的女儿就我的小姑姑也是嫁来台湾的，她探我小姑姑是不是还有6个月的扣打？我不知道这个就算不算是一个系统 bug， 算不算是一个大漏洞？如果算，那真的就是太好了，就是变成是奶奶会没有居留证的，长期居留在台湾。可是我觉得应该应该没有想象中的美好了。那具体怎么样，我们再进去问问看。我估计应该是会有扣打，就是他可以探我，但是他也可以探小姑姑，等于就变成说探完我之后，他必须要先出境然后再入境才能再探小姑姑。我估计应该是这样，不太可能会连续，要不然就是每个人他只有6个月的时间在台湾，那如果他6个月都探了我，那他就没办法去探小姑，只能等到下一年。我估计应该是这两种其中一个，让我们来拭目以待吧，看看我猜对了没有。好，我现在先去找照相馆。哎，我已经看到了，就在前面。Moments later， 你们一定不知道我刚刚有多狼狈啊！因为我背着小梁，然后我要填那些资料单子，他就一直来抢我手上的纸，我只能单手抱着他，然后把手机放在那边给他看一个卡通，然后这样扭着身子在这边写，这边抱着他，然后这样写字。然后写完了之后呢，他可能有点爱困，然后我就来哺乳室喂他吃奶。喂他吃完奶之后，我想要上厕所，厕所是蹲式的。然后重点是我背着他，哎，大哥吃完奶之后，睡着了，哎，所以我就只能背着他尿尿，啊，真的是。脱裤子也是太难了，喂完奶之后把它背起来，背到背带上也是太难了，挂在身上真的是要命。然后我刚刚本来他在睡觉，我想说给他睡一下，接着我听到，因为我的号码牌是2183嘛，我听到说183，我以为是到我了，我马上快速出来，结果人家是1183。我的2183，咱这边只排到了2160几，等于还有20几个人。好，我现在就去等着。最快下周五。那最快下周五。对对对，所以您收到他的证件之前，您会出国吗？不会，不会哈。那您要怎么来领证？如果是下周，假设是下周五，最快啦，最快的话，如果寄给我，就可能要再到下周。对对对，好。那我应该可能会自己过来领。自己过来领，好。好。那我想问一下，像我奶奶这样的话，她因为她年纪比较大，所以她进来应该是3个月，然后如果说我想要给她延期3个月，是吗？没有，2个月。她进来一次，因为您跟她是二等亲，可以延期的话，就只有您60岁以上的父母亲，我们没有祖父母延期。哦，所以我奶奶是不能延期。对啊，您除非是说您姑姑也是在台湾这边，姑姑是居留证嘛，就姑姑是身份证，居留证。居留证，如果是以姑姑的居留证申请奶奶，就是申请奶奶是姑姑的妈妈嘛。对啊，如果是姑姑申请奶奶的话，她的条件可能会比较有利，因为她是直系，奶奶跟她是直系。然后对，然后她是奶奶又六十岁，应该也奶奶六十岁以上。对，
所以姑姑申请的话，她是可以延期，但是因为您跟她，您可以申请奶奶来，但是因为您跟她已经是二亲等，二亲等就没有办法延期。哦，所以可以延期的只有就是60岁以上的一等亲。对，居留证父母亲。好，那我了解了。那我想要请问一下，那如果说奶奶来了，然后她探我是可以2个月吗？对，她在2个月还没到之前，我小姑姑可以来办理我奶奶探她吗？还是我不行哎、欸，就等于我奶奶必须要先出去。对，离境了，我奶奶才能来，我小姑姑才能再来申请。对，建议是这样，因为一年探亲哦，就算她探亲呢，以探视您的名义，然后停留了2个月，然后奶奶出境之后，换您姑姑来申请，我奶奶奶奶的探亲，对，然后就可能今年就是剩下4个月哦。所以也就是说，她不是看，她不是探你2个月，然后探姑姑又还有6个月，是她这个人，就是用探亲，对，用探亲。无论是他台湾，那看多少个人？对，如果比如说，如果姑姑，然后又有什么2个姑姑，就是都是奶奶，都是这姑姑的妈妈，那不可能就是，不可能都是因为有可能你有2个姑姑都在这里，他不可能一个姑姑用6个月，下个姑姑用6个月，没有。探亲就是一年最多都是，无论你看谁，最多加起来都是6个月。等于说所有每个就是每一个有探亲资格的人，对，没有扣打就是6个月。是的，嘿，谢谢你，谢谢。哎，我们现在已经办完出来了。每一次来移民署都是从天亮办到天黑。哇，这个背光，好，我在这里跟大家说好了，果然不出意外，就是奶奶是不可能探我6个月，然后马上跟着探小姑姑6个月。那奶奶呢，她需要先出境，出去之后小姑姑才能再来申请。而且奶奶是我的二等亲，所以她探我一次只能2个月，她还到不了3个月，也不能延期，所以等于说奶奶可以来探我2个月，出境前的一天付上飞机票，然后小姑姑就可以去帮她申请了。可是她第二次来，她只能在4个月了，等于说一个人每年探亲只有6个月的扣打，无论她探几个人，她都只有6个月。所以说，你看这个便宜还是占不到。那好了，重点部分说完了，现在。我准备要去找给哥，本来给哥是说让我直接回家的，但我觉得说现在这时间了，吃晚饭了吧，我去找他们一起吃个饭，然后再带着楚楚一起回家吧。其实我奶奶这一次应该是算是第二次来台湾了，她之前其实有来过，10年前，那时候是我小姑姑生小孩的时候，她是来帮小姑姑坐月子的，来了3个月，可是哪里都没有去过，好像就去了一个淡水，因为小姑姑生小孩嘛，小孩又小，都基本上在家了。那最近呢，也是因为我爸爸身体不是不好，然后我跟我小姑姑都觉得说奶奶太操劳了，这段期间想说就让她来散散心，所以我们决定要让她来。那奶奶呢，她本身的意思是说，奶奶是说她想要来帮我带小孩啦。他觉得这个太小了，然后我也没时间，就是顾不过来了，我一个人要顾2个小孩，他觉得我很辛苦，所以他想要来帮我带带小孩，趁他还能走能跳。后面我就跟我奶奶说，我说好啊，那你来帮我带小孩呀。讲是这么讲啊，可是说实话我其实没有这个打算。一直看我影片的老观众应该都知道嘛，我以前影片有说过，我从小其实是和我奶奶一起长大的，是奶奶把我养大的。所以我是打算奶奶来了，我要带奶奶好好的玩一玩台湾，能有这个机会让我尽一下孝，我觉得蛮不错的。对，那我说到这里我也要想说一下哦，酸民们哈，小酸民们，你们赶紧退吧，别说什么我们把家人弄过来都是来看病啊，占用你们的医疗资源了，我谢谢你。我奶奶84岁，身体非常健康，我奶奶来台湾不是来看病的，我奶奶是来消费，是来旅游，是来促进经济的，好吗？好，我们现在要去做节目了。
哎，这是彩蛋。我在吃咖喱饭，我在我们早餐店吃咖喱饭，然后刚刚发生了一件非常让我尴尬的事情。这个事情就是，因为我好久都没有吃到咖喱饭了，我就觉得很好吃啊。然后刚刚吃着吃着，突然我就呐喊了一声，我说：“哇，我老公做的咖喱饭实在是太好吃了。”结果那个位置坐了一个客人，我没注意。你不要笑。对，然后我就很大声的叫了出来，然后他给傻眼了。然后我们想卖瓜也没有想卖的。他说我在老王卖瓜。没有嘞，我真的没有注意到后面有一个人，我很不好意思。然后我就跟他道歉，不好意思，我真的没反应过来。然后那客人也笑了。希望他能吃得开心，吃得满意。真的好吃。好了，今天影片就到这边。喜欢我影片的一定要记得订阅、按赞，并分享出去。今天的影片我觉得也算是蛮干货类型的啦，就是如果有需要这方面资讯的朋友，也可以帮忙分享一下。然后还有，最近好像来看我们 short 的朋友也比较多，也可以来看看我们的长影片呐。我有100多部长影片，让你慢慢的来了解我们，发现我们，看看我们不同的面相啊。好了，拜拜。